重生后，我成立同济会，作为核心成员的傅一山，我绝不允许他傅家出事。傅大少，记得上次在魔都悦德居酒楼，我有跟你说过，让你傅家最好是赶紧跟杜导安划清界限，没忘记这茬吧？没忘。不过是否要跟杜导安划清界限这事儿，不是我跟做主的，但我还是将你的原话转述给了老傅。他老人家听完沉默了一会，然后说了声心里有数，就挂断了我的电话。叶哥，杜导安是要落马了？不出意外，会成典型。几人闻言脸色大变，落马是一回事，典型则是基于落马基础上的另外一回事。到了像杜导安那种级别的，除非性质极其恶劣，影响极其巨大，否则不至于会被当成典型。想到这，傅一山的神情是一变再变，因为杜导安可以说是他们老傅家阵营中较为核心的一员，杜导安的一路升迁更是离不开他们傅家的提携。如果说杜导安非但会落马，而且还会成为典型的话，那他们傅家又能全身而退的完全摘青吗？又能让他们老傅家置身事外不受影响吗？我没记错的话，杜导安是你爹傅荣光身边的得力干将吧？他能迈入副部的门槛，你爹没少发力吧？要说杜导安的屁股不干净，我信，这点咱们傅家都知道。包括据我所知，我父亲都有点过他几次。但说句不好听的，那种情况也是正常的。放眼整个沈州，除了那些世家之外，能爬到高位的没几个屁股是干净的。水至清则无鱼的道理摆在那，再加之过去那些年的大环境使然，想要出淤泥而不染，代价是生前之路被毒死。虽然这很畸形很病态，可恰恰是最现实的写照。而且不仅仅是华国这样，全世界都一个样。但是话又说回来，就我对杜导安的了解，他不至于没度到那种成为典型的程度才对的。换做你是杜导安，你会跟傅家交底，会将自己那些见不得光的肮脏糜烂告知给傅家不成？是这么回事的。永远不要去怀疑人性的贪婪程度，因为人性的贪婪是没有止境的。相信我，杜导安会震惊全国的。如果傅家不及时跟杜导安撇清，不及时做出后果防范的话，恕我直言，你傅家也得被扯进去。当然了，或许你们傅家身正不怕影子歪，也掉不了皮。毕竟你们傅家没有介入到杜导安那见不得光的背后，而提携本就无罪，只能说是你父亲看错人而已，对吗？但我想说的是，即使提携无罪，即使你们傅家没有介入到杜导安那就见不得光的背后，可你们傅家想完全置身事外也是不现实的。基于此，恕我说句难听点的，你们傅家的上限难免也因此就到头了。确定杜导安的情况真有那么恶劣？话我已经说到这，如何抉择是你们傅家的事。同时，我想我也有必要先把话撂下。如果最终结果说明我是在夸大其词的话，也就罢了；如果最终结果证明我是对的，而你傅家则是因为没听我的才导致遭到连带责任，那么在你们傅家日后若有需求时，某些时候我难免是有心无力的。我先把这一丑话说到前头。明白。能知道你是怎么知道那些的吗？如果我说我会看相，看出杜导安大劫将至，你信吗？我他妈信个锤子！看相还能看出杜导安会在落马后成为典型。不过从叶松这一回答中，他也不难理解成叶松这是刻意去搪塞敷衍他。然而他却没察觉到，在叶松给出这一赤裸裸的搪塞敷衍时，张强的眼神变得狂热起来。就连李海滨跟叶成英都是颇为动容，主要是叶松说的看相二字勾起了他们太多的往事回望。杜导安的事什么时候会爆发？只能说快了，或许过完年他就走到头了。傅一山已是迫不及待地想离开了，想马上给父亲打电话汇报这一情况，以及进一步确认傅家在跟杜导安切割的事上进行的如何了。然而不同于傅一山，王静安的神态则是变得无比微妙起来。他了解子敬那边，更了解林家那边，所以他敢肯定在杜导安的事上，叶松绝对不是通过子敬或者林家去获知的，因为无论是子敬还是林家，都绝对不可能会对叶松泄露那些，是绝对不会。饭局结束，傅一山第一时间离开鸿雁酒楼，带回到龙兴酒店套间时，立马拿出手机拨通了父亲傅荣光的手机号码。在呼叫即将断线之际，电话那头才被接听，带着威严的沉稳声从手机听筒中传出：“说，傅家跟杜导安那边划清界限了没？”傅一山不做废话的快声道。沉默，还是沉默。足足好几秒后，电话那头的话音才徐徐响起：“这不是你该操心的问题。今晚我跟叶松碰面共进晚餐来着，饭局最后，这是他问我的问题来着。”他说什么了？他说杜导安不但会落马，还会成为典型。另外，他还说或许过完年，杜导安就会到头了。您现在还认为这不是我该操心的问题吗？如果真被叶松言中的话，如果杜导安非但落马，并且还被打为典型，我相信您比我更清楚这意味着什么。这关乎到整个傅家，包括傅家阵营中的每一人。毕竟杜导安可是您亲手提携起来的，若是没有您，他也迈不入副部的门槛。针对杜导安的情况，他有给出什么具体说法吗？没。想想，傅一山还是没想把叶松的看相说法给说出来。在电话那头的银声再现沉默中，爸，杜导安那边究竟什么情况？在关于跟他划清界限这事上，您是怎么想的？还有，您会选择相信叶松吗？在你上次给我打电话说叶松提示傅家跟杜导安划清界限后不久，我得知到杜导安已经上了违纪的名单，而且还是排名靠前的名单。傅一山神色惊变地蠕动起了喉咙来，上了违纪的名单，而且还是排名靠前的那种。这不正是对上了叶松说的典型吗？
从那时候开始，我就已经着手让傅家跟他划清界限，而且在这个期间，我也打听到了一些关于杜导安隐藏在深处的真实一面，丧心病狂的一面。他已经不仅仅是让我失望这么简单，提携他也成了我最后悔的一件事，没有之一。如果没有叶松的提醒，如果不是你将叶松的提醒告知我，恐怕傅家少不了被卷进去。叶松他是如何得知杜导安上了违纪的名单的，并且还得知杜导安的性质恶劣，情况严重？总之肯定不会是违纪那边泄露给他的，林家更不可能。林家或许到现在都不知道杜导安被违纪暗查的事，我也是费了不少功夫，才在有意的情况下得知杜导安已经被违纪盯上。杜导安毕竟是副部，这重身份摆在那，就连违纪都要无比隐蔽的进行暗查，连你脑都得费不少功夫才能打听到相关消息。他要是不借助林家那边的话，又是如何能获知那些的？然而傅一山话刚一说完，立马回想起了之前韩博远跟他说过，说2-3年前时任山清省厅一把手的裴文中落马一事，似乎也跟叶松有关。而那个时候的叶松，根据时间轴，好像也还没认祖归宗林家。思绪至此，傅一山顿即有了种脊背发寒的感觉。几年前顶着暴发户的身份，能加速时任山清省厅一把手裴文中的倒台。几年后，在不借助林家信息资源的情况下，凭自己的能量就能获知到连他父亲都需费不少功夫才能得知到的消息。能获知到市为副部的魔都副市兼市局一把手被违纪暗中调查，且能笃定对方必定会落马并成为典型。这中间还穿插着在他前几次踏足魔都时，似乎东方集团及集团董事长孙永行的垮台跟被捕还都跟他有关。究竟得是哪般的手眼通天，才可做到这般？在傅一山的凌乱中，电话那头也应起声来。不用管他到底是怎么获知的，事实已经一再证明，你选择向他低头是个明智到了极点的选择。我要没猜错的话，在你选择臣服于他的这件事上，他应该对你进行了某些承诺吧？只要他不倒，可保傅家掌声，保我能爬到复国，保傅家在未来能有更多入主子信的机会。傅一山颤着声道，最后还是补充了一句：当然了，这些就目前而言，无非就是画饼而已。纵是立足于紫禁的傅荣光都好，此刻都仍是止不住的倒吸了一口凉气。如此口气，得是大到狂到什么程度了？保傅家长盛可以理解接受，但是保傅一山爬至复国，保傅家在未来有更多入主紫禁的机会。许久，傅荣光才缓缓开口：但愿他别玩火，否则不仅是他，很多人都得跟着被烧没。结束跟父亲傅荣光的通话后，傅一山这位魔都天字号大少足足用了2-3个小时才将内心给平静下来，这对他而言是前所未有的。翌日，由魔都市府领导领衔的调研团队还在山青。中午时分，傅一山敲响了浦东副区长江东林的午休大门。江副区长，别多想，我此番前来没别的意思，就是想跟你聊几句而已。您说。想了想，傅一山终是放弃了那些客套寒暄，选择了近乎于开门见山的方式。江副区长，今晚有时间吧？副书记，您这是？怎么说呢？有人想跟你见个面，于是找我来牵个线，时间就定在今晚，地点白天乐，主题喝夜茶。副书记，您是在跟我开玩笑吧？不怪江东林会这么认为，傅一山的家世背景、身份地位摆在那，得是何等神圣才能把傅一山搬出来当牵线中间人。另外，能让傅一山这种存在给治跑腿的主，又岂会找自己区一届副区长，而且还是将地点定在山青白天鹅喝夜茶？你觉得我会闲的没事过来跟你开这种玩笑吗？副书记，我能问问是谁吗？见了你就知道了。好，什么时间点？确切的地点跟时间，到时我再给你发信息。话罢，傅一山顺势从沙发上站了起来。这时的他打死都不会想到，眼前这个早就被他注意到，本想着等时机成熟后再做拉拢的小副区长，日后会高高的凌驾在自己之上，以至于自己都要持着尊卑姿态喊上一声老祖。送走傅一山后的江东林陷入到了拧眉深思中，不再想究竟是何方神圣能动用傅一山亲自跑腿只为约见自己，更是深思自己一个小角色有什么值得那种大人物要找上自己的。可惜最后即使 CPU 都快要烧干，都仍是理不出丝毫头绪来。宋思晴，你给我出来！宋思晴，你赶快给我出来！叶松把宋思晴给我交出来，别当缩头乌龟，都给我出来！